肉做好吗？连肉都没买呢，要么我们出去吃吧？也行呀。吃面条还是吃汉堡啊？吃汉堡。问你也是白问，走。喂猪喂猪。为啥声音这么小啊？因为声音大了，别人会报警。哦。我都100天没有吃汉堡了。那快吃吧。香泥兔啊。锅包肉好吃还是汉堡好吃啊？真好吃。哦。爸爸，我也想吃那个冰淇淋，可以吗？你看你表现。哎呀，都吃成小花猫了，我帮你擦一擦吧。这个纸巾好舒服呀。是吧？这可心柔纸巾是我在抖音商城刚入的，随身携带，抽取方便，都是官方正品，超多秋季护肤，旅行出游小样，领券不到9块9，花小钱超值了。点商城左滑进试用领取，或者点击我的评论区就能一键领取9块9省钱护肤攻略，大牌美妆护肤小样试用，还得来抖音商城，记得点评论区就能买。爸爸，我知道同学叫什么了。叫啥呀？佳佳。男孩还是女孩？女孩。那你喜欢跟男孩玩还是跟女孩玩？女孩。啊。爸爸，哥哥也喜欢吃这个薯条，给哥哥有钱吗？那不用，你吃吧，一会儿再给他买。那我全吃光。啊。我吃完了，爸爸，我上当，回家。走吧。